个汤水。啊。有点味了，有味了吧？知道了吧？希望大碗面条我都吃了，好了。味大杯，来料给你点啊，蚝油，来点米，来点黄水，来点盐。加点药料，还有，大料这就不完全。调过料了吗？是。没人可真好。老火压着了，压会儿。这是个什么呢？啊，烤猪蹄，烤白燕子。哎。